因为即摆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2026年7月初6。今仔日的经文是雅各书第2章第8节到13节，创世纪27章30节到46节，罗马书第1章18节到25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自认为聪明。阮细汉时阵，老爸常常甲阮提醒，爱做一个好文勤学的人。安尼人是有智慧的，是聪明的。因为如果一个人总是抓做家己比别人较聪明，那安尼别人袂甲咱讲任何的代志，也袂提出任何的建议，因为家己嘛袂想要来听，袂想要来学啦这就好像亲像耶稣伫这个山顶的架势中间所讲的，咬喙焦行无义的人有福气啦因为迄种家己认为把足的人，伊就袂晓要去追究。创世纪27章第30节到46节记载着雅各用欺骗的方式来骗着大囝的名分甲祝福。伫圣经的记载，会当讲是足无平常的一项代志。佮加上伊老母利百加嘛共款来做伙嫁某，应该伊是主某啦这嘛是抓做家己聪明的一种人事实上，当雅各咧欺骗伊老爸祝福的时阵，以撒并毋是毋知啦。咱看圣经的记载。以撒连续问阮阿爸：“你真正是以扫吗？”伊又搁骗，又搁蒙，又搁一摆确认以撒甲雅各祝福，雅各就对伊的老爸以撒兄出来时，伊的阿兄以扫拄拍拉倒来，伊嘛煮好食的料理，捧来互伊的老爸讲：“阿爸。”请起来食囝拍着的拉面，食饱通甲我祝福。伊的老爸以撒甲伊讲：“你是甚物人？”伊讲：“我是你的大囝以扫。”以撒大囝皮皮煞讲：“拄则迄个人是甚物人？迄个人伫你还未来以前捧拉面互我食，我食了后就甲伊祝福，伊一定会得到祝福。”以扫一个听着老爸话就大声叫苦大哭，对伊老爸讲：“阿爸，你嘛着甲我祝福。”以撒讲：“你的小弟已经用诡计来抢你的福分。”以扫讲：“伊叫做雅各，敢毋是真哈吗？伊骗我2摆，抢我大囝的名分，即摆佫抢我的福分。”以扫佫讲：“你敢无有甚物通甲我祝福吗？”以撒因以扫讲：“我已经设立伊做你的主，互伊会真祝福服伊。佮用5谷新酒养饲伊，我的囝，我还会当甲你做甚物？”以扫甲伊老爸讲：“阿爸，你的祝福敢单一种？阿爸，你嘛着甲我祝福。”以扫开声大哭，伊老爸以撒因伊讲：“你无肥水的土地通徛起，嘛无天顶的甘露通润得。你挖去倒咸度我，搁要服侍你的小弟，到你强盛的日，要互你的后领献掉伊的车。”以扫为着雅各得到老爸的祝福，怨恨雅各，心内讲：“阮的老爸伫要过身，等办丧事了，我要杀死我的小弟雅各。”有人将大囝以扫的计划甲利百加讲，利百加就找人去甲伊的细汉囝甲雅各叫来，甲伊讲：“恁的阿兄以扫要杀你，消伊的怨气，打我的囝，着听我的话，赶紧走去荷兰恁阿舅那边遐，甲伊住一段时间，听候恁兄哥会去受气消，恁兄哥受气煞，袂记得你对伊所做的代志，
迄时我才找人去带你倒转来。我若着一日内底失去2个囝，入边甲对以撒讲，我因为以撒带2个赫人的查某囝，活甲真艰苦。雅各若搁要带即个赫人的查某囝，我活着有啥物意思？保罗写批互罗马教会的批信中间，讲到遐个不虔不义的人，因不但掠做家己是聪明，佮掠做家己是无需要认捌真理的，毋但呢，佮主动人去追求真理。因认为家己是聪明，但是事实上，因的思想空空、愚妄无知的人。罗马书第1章18节到25节。保罗的话言讲，上帝对天顶发出手气，谴责所有不虔不义的人，因会不义阻挡人认捌真理。因为上帝有对因显明伊本身，所以因应该着对上帝有清楚的认捌才对。对创世以来上帝永远的大能力甲神性，虽然肉眼看袂到，毋过通通过受造的物会当看得清楚，所以因拢袂当来杀责任，因为因虽然捌上帝，也无尊重伊做上帝，嘛无甲伊感谢，伊的思想反倒当变做空空，心思愚妄，充满黑暗。因自称聪明，其实是愚妄。因无将阳光归互未死灭的上帝，反倒当去拜会死灭的人，会照禽兽、虫豸等的像。所以上帝出在因趁家己的心内欲望去做无清气的代志，直到伫彼此糟蹋家己的身躯。因用虚假替换上帝的真理，因敬拜服侍被造物，无敬拜迄位造物主，伊才应该永远得到称赞。阿们。基督徒爱有谦卑的心，热切追求上帝真理甲智慧，诚做得到主所欢喜的人。雅各书第2章18节到13节，看咧，我亲爱的来啊，伊搬山过岭，条条条条得来。我亲爱的，亲像羚羊啊，亲像鹿啊，你看，伊亲像伊徛伫树尾仔外，对窗仔伫看，对窗仔客的旁伫看。我亲爱的出声对我讲，我的爱人，我的美人，起来，咱来去。冬天已经过，雨水已经散，花开满遍地，鸟仔唱歌的时到啦。伫田野有听见放假的声，无花果渐渐成熟，葡萄树开花发出香味。我的爱人，我的美人，起来，咱来去。恳求上帝帮助阮，诚做谦卑、诚心追求真理的信徒。无互阮有骄傲心，掠做家己聪明，来离开上帝的恩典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